在清朝道光年间的江苏常州，显赫一时的周家大宅矗立在城市的中心。这座大宅的主人周晨，曾是街头的小混混头目，如今却成了城中的一大豪强。他身材魁梧，面容凶狠，在街头巷尾，无人不知他的威名。然而，他的威名并非来自于他的财富或地位，而是他凶狠狡诈的性格和那不择手段达到目的的行事风格。周晨虽然在外人眼中是个恶霸，但他心中却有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。多年前，他与一名青楼女子邂逅，两人之间产生了一段情缘。那名女子为他生下了一个儿子，取名周斌。周晨为了儿子的未来，决定把他接回家中，悉心抚养，并期望他能摆脱自己的过去，成为一个杰出的人物。随着周斌的逐渐长大，他不仅继承了父亲的魁梧身材，更有着一颗善良正直的心。周晨看在眼里，心中却是喜忧参半。他喜的是儿子有着出色的天赋和品质，忧的却是这样的性格在这个险恶的社会中恐怕难以生存。于是，周晨决定为周斌挑选一门亲事，希望他能有一个贤内助，共同面对未来的挑战。他选中了出身乡下的柳氏。柳氏不仅天生丽质，更有着温婉贤淑的性格。她的针织女工样样精通，而且善解人意，是周斌理想的伴侣。婚礼那天，周斌骑着高头大马，率领着浩浩荡荡的迎亲队伍，来到了柳家。柳氏蒙着红盖头，被众人簇拥着走出了家门，踏上了花轿。他的心中充满了期待和憧憬，希望能在周家开启新的生活。然而，他万万没想到，婚礼上的主角并非只有他和周斌，还有一个隐藏在暗处的周晨。当他和周斌向周晨行跪拜之礼时，他能感受到周晨那灼热的目光在自己身上游移。那一刻，他心中涌起了一股莫名的不安。果然，在婚后的日子里，周晨的本性逐渐暴露无遗。他开始对柳氏产生了非分之想。每当周斌外出时，他便趁机对柳氏出言调戏，企图占他便宜。柳氏虽然心中害怕，但顾及到礼数和家庭和谐，只能尽量避开周晨的骚扰。有一日，周斌因事外出，周晨却趁此机会溜进了柳氏的房间。柳氏在睡梦中被惊醒，他看到一个黑影钻进了自己的被窝，他以为是周斌回来了，但当他看清那张脸时，却惊恐地发现是周晨。周晨见事情败露，便威胁柳氏，若不顺从，就将置他于死地。在周晨的淫威之下，柳氏无奈屈服。那一夜之后，周晨变得更加肆无忌惮。柳氏的生活如同噩梦般，他不仅要忍受周晨的欺辱，还要在周斌面前强装笑颜。他曾试图向周斌诉说自己的遭遇，但周斌却选择了忍气吞声，这让柳氏感到无比的失望和愤怒。然而，柳氏并未放弃寻求出路，她开始变得心机深沉，利用自己的美貌和智慧，逐渐赢得了周晨的信任。同时，他也暗中收集证据，准备一举揭露周晨的恶行。机会终于来临，柳氏假装顺从周晨，却趁机在他的饮食中下了迷药。当周晨陷入昏迷后，他立刻拿出了收集的证据，前往县令处报案。县令得知此事后大为震惊，立刻派人捉拿周晨。在公堂上，尽管周晨百般抵赖，但铁证如山，他最终不得不认罪。县令判决他重刑入狱。当周斌得知整个事件的真相后，他震惊之余，对柳氏充满了感激和敬意。他深刻反思了自己的懦弱和无能，决定从此振作起来，为妻子撑起一片天。在柳氏的鼓励和帮助下，周斌逐渐走出了过去的阴影。
他开始勇敢地面对生活的挑战，努力经营家庭，为柳氏创造了一个幸福安稳的生活环境。至于柳氏，他终于摆脱了周晨的纠缠和骚扰，找回了自己的尊严和幸福。他与周斌一起携手面对生活的风风雨雨，共同创造了一个美满的家庭。然而，这其中的艰辛和苦难，只有柳氏自己最能深切体会。他曾无数个夜晚独自流泪，也曾无数次在绝望中挣扎，但他从未放弃过希望。他坚信总有一天，他会走出这片黑暗，迎接光明的到来。在那个特殊的夜晚，当周晨再次潜入他的房间时，他的内心充满了恐惧和绝望。然而，正是那一刻，他下定决心要为自己争取一线生机。他利用自己的智慧和美貌，与周晨周旋，暗中收集证据，为的就是揭露他的真面目。当他站在公堂上，手持证据，揭露周晨的罪行时，他的内心充满了坚定和勇气。她不再是那个任人欺凌的弱女子，而是一个敢于面对恶势力、捍卫自己尊严的勇敢女性。周斌的转变也是这个故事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他从最初的懦弱无能，到后来的奋发图强，展现了一个人在困境中的成长和蜕变。他深知自己的无能曾让柳氏遭受了无尽的苦难，因此他下定决心要弥补过去的错误，为柳氏创造一个美好的未来。在周斌的努力下，他不仅赢得了尊重和地位，更让家庭充满了希望和幸福。他与柳氏共同面对生活的挑战，携手走过了一个又一个的坎坷。他们的感情在困境中得到了升华，成为了彼此生命中最重要的依靠。在那个风云变幻的年代，每个人都在为了生存和尊严而奋斗。柳氏和周斌的故事只是其中的一个缩影，但它却让我们看到了人性的复杂与多面性。在这个故事中，我们不仅看到了恶势力的凶残和无耻，更看到了人性的光辉和勇气。柳氏和周斌用他们的行动诠释了什么是真正的勇敢和坚强。他们面对困境毫不畏惧，用自己的智慧和力量捍卫了尊严和权利。他们的故事将永远激励着我们去追求更加美好的未来，去勇敢地面对生活中的每一个挑战。如今，当我们回首那个年代的故事时，我们不禁为柳氏和周斌的勇敢和坚强而感动。他们的故事让我们更加珍惜现在的幸福生活，也激励着我们不断前行，去创造更加美好的明天。在揭露周晨的罪行之后，柳氏和周斌的生活逐渐恢复了平静。然而，这段经历却给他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记，影响着他们未来的人生道路。周斌在经历了这次事件后，对柳氏的爱意更加深厚。他深知，是柳氏的坚强和智慧拯救了整个家庭，也让他重新认识了自己。为了配得上这样一位勇敢的妻子，周斌开始努力提升自己，不仅在家务上更加勤快，还开始学习经营之道，以期能为家庭创造更好的生活。而柳氏在经历了那段黑暗的日子后，也变得更加坚强和独立。她不再是一个只会针织女工的传统女性，而是一个敢于面对困难、勇于挑战自我的新时代女性。她开始参与家庭的经营决策，用自己的智慧和才能为家庭的发展出谋划策。在夫妻二人的共同努力下，周家的生意越做越大，逐渐成为了常州城里的富户。他们的生活也变得越来越富裕，不仅住进了更宽敞的宅院，还雇佣了一些仆人来照顾家庭起居。然而，他们并未因此忘记自己的初心。柳氏和周斌始终牢记着那段艰难的日子，他们深知幸福来之不易，因此更加珍惜现在的生活。他们经常回到乡下，帮助那些贫困的乡亲，用自己的力量回馈社会。在周家的宅院里，
也经常会有一些穷苦的孩子来玩耍。柳氏和周斌总是热情地招待他们，给他们提供食物和衣物。他们还特意设立了一个私塾，供这些孩子免费读书识字。他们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，让更多的孩子有机会接受教育，改变他们的命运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柳氏和周斌的故事在常州城里传为佳话，人们纷纷称赞他们的善良和勇敢，将他们视为楷模。许多年轻人也受到了他们的启发，开始努力奋斗，追求自己的梦想。然而，生活并非总是一帆风顺，在周家的生意越做越大的同时，也引来了一些嫉妒和敌意。有些人开始暗中阻挠周家的生意，甚至不惜使用卑劣的手段来陷害他们。面对这些挑战，柳氏和周斌并未被吓倒，他们凭借着过去的经历所积累的智慧和勇气，一次次化险为夷，将危机转化为机遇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他们的感情也变得更加深厚，他们携手共度了无数的风风雨雨，早已将彼此视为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他们深知，无论未来会遇到多少困难和挑战，只要彼此携手并进，就一定能够战胜一切。岁月如梭，转眼间几十年过去了，柳氏和周斌也步入了晚年，但他们的心却依然年轻而充满活力。他们继续用自己的善良和勇敢影响着周围的人，成为了常州城里的一道亮丽风景线。他们的故事也被后人代代相传，成为了一段永恒的佳话。在那个遥远的年代，柳氏和周斌用他们的行动诠释了什么是真正的爱情和勇气。他们的故事不仅让我们感受到了人性的光辉和力量，更让我们明白了生活的真谛和意义。在他们的故事中，我们看到了一个普通家庭如何在困境中崛起，如何用自己的努力和智慧创造了一个美好的未来。他们的故事将永远激励着我们前行，去追求更加美好的生活。